猫会发出一个很低频的呼噜声，猫就是一个很好的医生。猫从屋顶下掉下来，腿摔断了，它怎么接回去的？我们人有接回去吗？猫怎么救自己？叫怎么叫？猫会发出一个很低频的呼噜声，慢慢的，不到1个星期，它用自己生命把骨头接回去。所以猫有9条命，脚摔断了，医院做那辅助疗愈的震动的频率，就是猫打呼噜的频率，低频的声音是有疗愈效果的。抖音。